了，他刚刚自己，其实他会自己换的。今天来拍一个非常不熟悉的车 ，Subaru Legacy。Hello， 大家好，又是 Eden， 爱的人不是一个车评，只是 POV 了。欢迎回到来 POV 试驾系列了哈。我今天要拍一个我非常紧张，而且我非常不熟悉的车，而且在马来西亚也非常冷门的 Subaru Legacy， 中文名好像叫斯巴鲁力狮。它在马来西亚当年有卖新车的哈，它是蛮不便宜的一辆车。马来西亚只出一个 2.0 Turbo， 3.0 看过吗？虽然是03年的款，比 facelift 的，可是车主呢已经是 convert 了变成 facelift 的，而且它把3.0公升的自然吸气的6缸水平置引擎啊，把它移植到这辆宝贝上面啦。其余的这辆呢都是2.0 Turbo 的两辆，一个是 MI， 就是马来西亚版本，这个就是 JDM 日规版本的。我们今天来看一下3.0公升的有什么样。这个款式是在2003年到2009年之间的这个生产，然后这辆车肯定是4驱的啦，它是一个非常好的 family car， 车主说它是拿来载他的女儿的，所以为了证实一下哈，里面是有一个 baby car seat 的哈。这个车呢原装是没有一个尾翼的，可是加装了一个尾翼下去，车呢也是 convert 成 facelift 的啦。那这辆车没有什么大改了哈，小改哈。这里有一个 H6 在后面，证明它是一个6缸的这个引擎。这辆车钥匙非常特别哦，要打开车尾箱的话呢，就没有在后面有找到任何的按钮可以按了，除了你打开门之后呢，这边拉一拉，你才可以打开你的车尾箱。OK， 那这辆车很 solid 哦，真的是当年的 Subaru 哦，跟现在车没有得比哦。车尾箱看了比较小哦，因为车主呢已经加了 M， 这里可见是一个音响来的，然后还有一个 wiper。雨刷在后面，日规版可能是下大雪的时候需要用到吧。这里有个小手把，窗户按键哈，全部都蛮 solid 的，这些都是软质。座椅上面是绒布的，头部空间大概3根手指，腿部空间大概4根手指。哦，中间还有冷气出风口耶，这个就叫舒服了。上面这里包过全黑的阿坎塔拉，先是那种褐色的哈。哦，无边框的门耶。副驾驶的座位这里有手动调节的座椅啦，类似像 semi bucket seat 的座椅，坐上去真的很像 Recaro 的 seat 哦，有一点像。OK， 腰部支撑非常的好。腿部支撑也 OK， 除了椅垫有点短之外哈，哇，双层的嘞，不错。这个 plastic 的饰板看起来像木纹，可是它是带暗色的，所以就没有这么老气哈。换了一个 Kenwood 的 DDX 918还是919吧，这个跟我一样的。这里换了一个3力表，这个叫 Defidin 哦。整体来讲哈，很 solid， 你摸下去你看到的，可能这个年代你看下去哦，0多年代的车，可是真的不差它的质感。现在很多新车啊，眼看是很好看，可是当你摸上去哦，很多东西都是 cheap plastic， 可是这种呢是真的是好的 plastic。这边就有驾驶模式，你可以更换 Sport、Sharp 或者是 Intelligent， 跟现在新的 Subaru 差不多。一个传统手刹，2个置杯架，一个手扶，双层。所以上面这边就简简单单、普普通通。这辆车的整个车脚是 STI 的，避震器方面也是用着原装的啦，大概2根手指的高度啊。原本车主用这轮胎是 RS4 咯 TC105 的轮圈的，因为昨天下雨还是怎么样，他就把那个轮胎换掉，换成这一套。轮胎的尺寸为235/45 R17寸 Tempero 的一个普通街胎 ，Endless 的刹车卡钳是活塞的，还有刹车通风碟啦 Endless 的。至于后面方面呢，也是有一个刹车卡钳，可是用着 AP Racing 哦，双活塞，大概2根手指的高度哈。悬吊设置为呢，前面外花绳，后面是一个多连杆的设置。然后这辆车车重呢比较重哈，3.0公升，所以它重量大概1500公斤左右啦。这两辆2.0的可能是1400左右罢了。所以我们去打造一下这副引擎 ，Recaro 的 Semi Bucket Seat， 这个应该是 SR7吧，没有错的话。镜子的调节，内饰调节亮度，这个是啥？看起来像自动收碟那个 side mirror 吧。窗户按键打结的，锁门。解锁，它就亮着红灯，微微的，非常的有战斗感的感觉。
你看它的 meter 战斗感，真的是战斗感，红色。Start。你看哦，这种6缸的声音就是不一样，非常的丝滑，非常顺，非常的 power man。有一个换挡拨片哦，加跟减。然后这辆车配搭这一个5速的自排变速箱 ，5 speed auto， 可以换去手动模式，这里可以加减，或者是这里。那这辆车之前车主下过车帮炸过一次变速箱了，不懂几时再炸。他考虑换手动挡哦。方向盘这边有多功能的按键，然后这边就多一个可以观看你的油耗啊，什么驾驶模式之类的哈。然后这里就多一个 Sport Sharp button， 看到吗 ？Intelligent 就是按下去了。整段排气管呢，从 extractor 到后面都是 custom 的2.5寸 ，exhaust 是6出2出1出2，然后有打开头灯。我来到靠近这辆车了哦，还是没有什么声音的哦。那 fender 都是 aluminium 的，然后这个引擎盖是 aluminium 的。这具引擎呢，代号为 EZ30的3.0公升，所以平治引擎的6缸自然吸气引擎，那可以产生245 PS， 还有297个牛顿米的扭力，这是在纸上哦。可是经过车主有做一点小改，换了这个 drop-in air filter， 换了水柜，经过 remap， 所以轮上的马力数据是大概208匹马力左右，扭力呢大概300牛顿米左右，这是 on wheel 的数据啦。如果你讲有力哦，肯定是这两辆 turbo 有力的。可是呢，我们这辆车享受一下高转引擎，然后低转有高扭力的输出，这辆车在2000转来了300牛顿米哦，2000转bro， 不开玩笑了，像 turbo 了这版本以前3.0的。可是被人家撞到了，所以就换了 STI 的 lips，STI 的 grill， 这是 EJ20 2.0公升涡轮增压 intercooler 在上面哦 ，response 比较快啦，220多 on wheel 啊。好不多说了，我们去试驾吧 ，Let's go。所以我们就去试一下，这是很多配置一下这辆车哦，很多，连引擎都会有很多3副了，我们这样子讲。有油死的，2.2 turbo boxer 4 diesel。哦，这个方向盘可以调整前后哈，前后可以 ，facelift 可以 ，per facelift 不可以。所以就是你 STI steering rack 是3:1 ，STI 的车脚全部搬进去，共用啦，全部不一样了，是 S402 的，S402 是S402 是2.5 turbo。哦。我是好奇哦，这辆车的四驱啦，它是走全天候的啦，还是就全天候啊？以前那个年代都是全天候的，好像没有这么像现代这样会分配啊，不会的，左右前后这样子。20岁的老人家。OK。什么东西会让你想要去 convert 啊？这个引擎，因为你都之前你买了这辆车，你驾了这样多年了，10年了嘛，已经有。然后你驾，然后什么东西什么原因会让你想要把这个3.0公升移植下去呢？第一咯，2.0 NA 来的嘛 ，underpower 咯。第二就是underpower， 然后它是 4 speed auto 来的，这个是5 speed。然后那个是待命表，这个是待命键。low maintenance 咯，不用放待命表吗？我跟你说，我现在驾这辆车哦，整个底盘是很 solid 的哦，很扎实那种，不会那种底盘松松散散这样啊。我跟你讲哦，我驾我 Camry 哦，12年的车哦，都感觉到都不够这辆车来的，不是开玩笑的，真不是吹的。你要看它还是200千的 kilometer。这辆车走啊 ，OK， 所以那时候你移植这副引擎下去的时候是100千kilometer 的毛利，就是多啊，就是多。然后你走了100千这样子啊，走了100千。然后你那时候3年前左右你移植下去，那个整个 half cut 要多少钱啊？那个这里引擎大概10,000块样子。OK 啦，不会讲太贵了。可是马来西亚没有人这样子做，只有你一个这样子做。我当时看到是 group 里面只是我一个人是3000不了啊。哦。因为 lot 贵嘛。这也是，可是你那个很顺哦，这个引擎真的很顺。如果你 long distance 来加3000好加过 turbo。对。turbo 你会觉得它好像拉着。对。好像 ratio 不够，然后它的 ratio 是远过 turbo 的。3000转5度压140车。
如果是 Turbo 就130。哦，ratio 比较长一点。对的。走远路好驾这个车。哇，它的整个隔音也是很 OK 嘞。所以Subaru其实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车，只是在马来西亚比较稍微的冷门一点罢了。这辆车我称过，满油是吨8。OK。如果是 Turbo 就16多。OK。这个重差不多200给哦。就这样子，你说3.0的有 Rev Max， 有。吞牙手头2.0的没有。2.0 Turbo 没有。我们来试一下，可能我们放去 Sport Shop。喂，整辆车性格马上变，好像跳另外一个模式这样哦，油门是非常的冲了哦。性格很大改变哦，不是那种玩玩的哦。我们去 Eco Mode， 我们试一下。可是就是当年的科技啊 ，5 speed 罢了哦，然后它的换挡呢就没有像现在这么快，因为你看我按了下去哦，可能要等一个0.5秒左右，它不会马上，可是也是算是不错了的啦，甚至还我觉得它比 IS250的这个变速箱来的快一点呢，它的反应。它的变速箱是跟日产的飞雷迪一样。哦，用飞雷迪的哈。同一个公司啊，底材是这样子一样。感觉到它的5号牙比较短一点点哦，方向盘是一个 hydraulic 的哦，所以很扎实、很直接的感觉，也是新车给不到你那种感觉啊。新车全部都是 electric power steering 啊，所以有时候看车啦，有些做到很没有 feel 的。来，我们推压一下。Nice man， AC 关掉，那去 Sport Shop， 我们就用 Pedal Shift 啦，我们可能拉7000转这样子换挡。有发烧的。哦，是吧？7000。现在比较小声了。来，我们因为踩着有中3、2、1，踩完。哦，他自己换了，他刚刚其实他会自己换的，一到红线。因为刚刚有可能一下子跳3号牙，因为刚好我又按了，我试一下，我试一下是不是会自动升档。会嘞，自己换的嘞。听到发声吗？有哎。有。哇哦。你是 Street Bike 更加大声哦，这是正常的。我没有想到20多年的老车可以有这样爽哇！后面那2个2.0来了，我不可以，我要让我要。快哦，他们的加速。哇，它的那个 corner 也不错诶，定器嘞。你讲这个避震器不是脚牙避震，不是？不是。原装了哦。Belstein Nürburgring Edition。Belstein Nürburgring Edition，OK。哇，真的定诶，爽诶。都是脚牙好啊，如果讲要 cornering。可是对我来讲，我这个满意哦，又有怎样讲呢 ？Daily drive 吗？啊哈，载小孩的。真的，它的整个车脚没有什么声音的，也没有什么震动的，没有余震，很 solid。2.0 turbo 了哟。如果加速是肯定还赢了，可是尾力那边，它都是2.0 turbo。尾力也是2.0啊，我不信哦，3.0很劲的哦。turbo 的加持。如果你走长途这样子，走highway这样子是10个油哦。10个油 ，OK。1 liter 油走10个 kilometer， 140、160。哇，那个力很饱满的 bro， 饱满的，我没有踩完呢。那个是骗人的，那个pedal response 调到高高是可以的。哇，爽！那个灯也是够亮，改过了哈，那个灯。改过了。哇！你已经进去了的哦，我 respect， 太棒了。3号也不美了。啊？ 3号也不美了。不美了。
的是爽，它力很饱满，太棒了。我不知道这样讲多少车，其实我对这辆车真的不熟 ，Legacy 真的不熟。然后我也没有想到我的期望哦，我没有期望到很什么啦，就是很普通哦。结果一驾下去好驾，它不让你。哎，大摩托都是这样的，稳稳去啊，过弯。哦，corner not bad 呗，可以呗，好玩耶。我很喜欢它的力啊，真的爽，饱满。这种大 CC 的，就是享受它的那个高扭力。以飞 AD 来分别，觉得分别没有？菲里迪老实讲，它加起来比较重，对我来讲，所以 cornering 是这辆爽一点。All wheel drive。Yes。你这样子讲哦，你加起来哦，那个声浪，它其实很像一个普通的一个六缸的声音，V6的声音，它不像我们传统听到那种boxer 的那种水滚的那种声音啊。如果你把那个中鼓拿掉，会不会比较明显呢？不会，它只会更大声，更是那种六缸的声音全部展现出来啊。不用拉高转了，就这样子去而已了啊。这个是哪一个是水温啊？这个是水温，这个油温，这个 oil press。我很喜欢这里表。那边下面的是 active temp。哦。temperature auto U 的。哦，下面还有一个 temperature 75度，有没有啊？75度。哎，基本上好玩。哇哦，nice man。OK， 谢谢 MC， 我们下个影片冲上云霄再见。哇，今天有 Legacy 小 A45 冲上云霄了喂！好了，这个影片就到此结束。如果喜欢看我的影片的朋友们呢，不要忘了按赞、订阅、分享，还有打个小铃铛。我们下一集的影片再见，拜拜。In audio.